在知识权利多元化的时代，商业生存逻辑会如何变迁？我们发现，百度作为领先的新媒体公司，正在用自己的方式改变这个泛媒体世界。在华语网络世界，百度占据着70%以上的搜索引擎市场份额，每天接受数亿次网民搜索，每月覆盖上亿网民。截止到今天，百度积累了庞大的网民搜索行为数据库。个体性，用户身份与兴趣偏好识别；群体性，网民行为与消费习惯分析；社会性，社区热点与行业趋势发布。在百度这里，1万网民正在通过集体参与分享，共同搭建一个前所未有的聚合了行为信息的动态意图数据库。那么，2007年集中购买、分布式的投放、效果聚合、精准广告、体验营销正在成为所有变化的核心。那么，我们坚信，通过技术的创新，传媒业必将发生一场深刻的革命。那么，互动营销也将真正承其为互动营销。百度将内容与这些数据库的分析聚合起来，正在推动营销管理业务的大幅度增长。大搜索数据研发分析平台、社区产品数据系统、后溢系统、广告投放分析系统，分别根据网民需求和广告主需求，提炼着互联网最有价值的信息，严阵以待Web 2.0时代的数字化和智能化需求。百度透过对于每个用户的深度持续跟踪，为您还原电脑后的每个用户，让您知道他关心什么，想了解什么，想购买什么，与您的消费者完美相遇。随着经济的发展和传播环境的变化，在产品日益同质化、消费者日益个性化的市场环境下，企业正在寻求着营销方式的创新。以网络和信息技术为核心的数据挖掘平台，正在逐步成为现代企业营销发展的新的趋势。人们对信息的需求不仅仅是消费，更是信息的产生者。随着信息的无休止增长，信息对称的表达越发重要。人们不再只接受权威所给出的指引，更是根据自己的兴趣和意见形成影响力。信息消费者与产生者的合二为一，使得每个人都在引导着某种消费趋势。百度透过网民的搜索行为观察到这种趋势，形成搜索风云榜与百度指数。我们更是将这种趋势进行深度研究，定期发布行业报告。百度已发布家电行业报告、化妆品行业报告、汽车行业报告、基金行业报告。从行业报告中可以观察到消费者的搜索行为，从而判断出他们的兴趣、爱好和消费趋向。数据还在积累，需求不断变化，从微观到宏观，从用户体验到商业应用。百度数据挖掘的先行者不会止于此，他们透过现象看本质，通过规律预测趋势，根据变化调整计划，透过对网民行为观察，预见到消费者不断变化的偏好，并迅速帮助客户将这种变化转变为新的商业建议。如果我们更加深入，可能触及事物的真相，肉眼看不见的东西会出现。凡走过的，必留下痕迹；凡寻找的，定能找到。